改善失眠的，食疗美食，用到苹果、红枣，籽要去掉，都要切片了。还用到莲子，用到燕麦，燕麦要洗哦。那用到香蕉切片哦。再念一次，苹果切片，红枣去核去籽，切片。然后莲子，有的时候要加那个有心的比较好。这个没有强调用有心的莲子啊哈。再来是燕麦啊，燕麦要有洗过，然后来香蕉切片，熬煮啊，盛汤来喝，照顾脾胃，还有那个改善失眠哦，